现在是代码是2个8，现在全部灯亮是不加热没反应，啊，关也关不掉，这关也关不掉。拔下电源，拆机显示板和电源板检查一下。可是我却搞不清，你离我是近还是远，但我仍然。拆卸电源板，初步判断故障问题。显示板各个线路没进水腐蚀。电源板测量给显示板供电异常，更换全新电源板，通电试机看看。重新连接好各个线路插口。现在的你就在我身边，露出笑脸。开机通电试机故障修复完成。长长的墙，现在的你就在我身边，露出笑脸。可是我却搞不清，你离我是近还是远，但我仍然相信，你和我今生一定有缘。于是我就让你看看我一往情深的双眼。书上说有情人千里能共婵娟。全部安装到位，上电调试温控测试。各项功能正常完美收工。